5米多高的巨人一口闷下了长生不老药，他的身体出现了奇怪的变化，竟然又长高了几倍。只见顶破了城堡天花板，暴怒的他开始追杀辛巴达等人，在绝对烈阳面前，任何抵抗都将是徒劳。可是他忘了，在这座山上有个对他来说绝对致命的东西。话说这天，辛巴达船队来到酒吧休息，梅芙正在调侃辛巴达，这时他回头看到了一张熟悉的脸，那是当地最有名的海盗。边上有个漂亮女孩引起了弗鲁兹注意。 这样的美人怎么会和那种人渣混在一起？女孩似乎和海盗们做了什么交易，他让大家等一下，他去取金币。女孩走后，辛巴达过来找茬，双方一言不合就开始动手，场面一片混乱。不过老板，你这样做真的没关系吗？一场较量下来，海盗们被赶走，大家笑着继续喝酒。很快，女孩也回来了，得知海盗们被打跑，她一脸哀愁，原来她想借他们的船到拉吉亚岛找父亲。 自从他上大学后，父亲已经一年没给他写信了。得知此事，辛巴达表示愿意载他一程。经过两天的航行，大家终于来到拉吉亚岛。这时，海底火山喷发后，由包层硬化的熔岩形成的小岛突然很肥沃，适合耕种。龙哥是个垃圾佬，他捡到了一个奇怪的东西。弗鲁兹觉得这是什么动物的鳞片，想必那动物应该大得惊人。大家来到了一座村庄，一个男人飞快地从他们身边跑过。这是个小客栈老板。 女孩去敲了敲门，表示想要住店。可是老板根本不欢迎他们，直接把门关上，多巴一把推开大门，却见一个小孩无辜地看着他，接着店主又一次将门关上，这样的恶意让大家觉得莫名其妙，只好随便找个地方露天烧烤。不久，村民们气势汹汹地冲了过来，直接倒灭了他们的火。辛巴达质问对方想做什么，刚才那老板走了出来，表示针对的不是你，而是你身边那个女孩。 原来女孩的父亲在岛上犯下了大错，放出魔鬼滥杀无辜。龙哥捡到的鳞片就是魔鬼身上的，老板让他们赶紧滚蛋。大家只好离开村子，走到一半，突然看到几个盗贼，至于怎么看出他们是贼，估计是脸上写着疤。大家立刻上去教训他们。就在这时，岩石后面突然传来野兽的吼叫声，盗贼吓得落荒而逃。辛巴达让众人原地待命，自己跑过去查看，没想到竟是一只巨大的蜥蜴，蜥蜴将他当成了午餐。 辛巴达赶紧躲在岩石后面，这才骗过他的眼睛。之后，他回来带着队友赶紧离开这里。大家又走了一段路，女孩认出这块土地上原本也是一个村庄，她以前还在这个购物广场玩过。没想到如今变成了荒地，那边弗鲁兹一不小心踩到地陷，身子不断的下沉。大家赶紧找了根木头将她救起来。接着，大家来到一座城堡，这是女孩父亲帮助过的一个富翁死后留下的，富翁让她帮忙沿着长生不老药，结果没等到成功就死了。 进入城堡，里面一片狼藉，似乎没有人住。女孩父亲的工作是大门紧闭着，这上面有机关，于是想强行打开，她就关得越紧。看来只能慢慢再想办法了。晚上，大家睡得正香的时候，值班的多巴和龙哥突然听到奇怪的声音，不知从哪里传来，他们完全没意识到自己被人盯上了。一把长矛突然射了过来，像是在警告多巴以为有鬼，赶紧叫醒大家。弗鲁兹试图用科学解释这现象，结果一只箭又飞了过来。 接着他又差点被劈成两半，看来是有人故意在装神弄鬼。这是一个骑士走了出来，让他们赶紧滚出去，否则会噩梦缠身。大家一脸看智障的眼神看着他，辛巴达悄悄荡了过去，三拳两脚就将他抓住。原来这骑士是女孩父亲的管家，从小看着他长大。管家表示自己错把他们当贼了，只是想吓跑他们。接着他带大家打开了那扇工作室的大门，女孩终于如愿见到了自己的父亲。可是这怎么有点奇怪？ 原来老头真的研究出了长生不老药，这喝下了几滴就变成了这个样子。其实他本来的目的只是想增加大脑的尺寸，让人类变得更聪明。没想到连身体也变大了，变大之后，他才发现人类有多渺小。如今的自己宛若天神下凡，完全可以统治这个世界。大家这才发现不对劲，力量让他的野心不断膨胀。他居然想让辛巴达等人做他的奴隶，大家怎么可能同意？于是他随手抄了个笼子，将他们都套在里面。至于女儿和管家。 将作为他的左膀右臂，明天一起喝光长生不老药，成为神一样的人。然而女孩并不想这样，晚上趁着父亲睡着，她和管家搬来一把斧头，悄悄来到笼子这边。她用斧头撬开了木板，大家悄无声息地逃了出来。当巨人醒来的时候，发现笼子里早已经没有人，他哈哈一笑。看你们能逃到哪里去！接着一口闷完了长生不老药，身体居然又开始增长，直接顶破了城堡，往这边追来。管家年纪大了，已经跑不动。 偏偏这时，那所谓的魔鬼盯上了他们。梅芙想用火球击退他，不愧是近战法师，就喜欢贴脸输出。龙哥赶紧将他带走。巨蛇正准备对付他们，但看到更大的巨人出现，他也只能撤退。
巨人逼近了辛巴达等人，压迫感十足。然而他没想到的是，这时他竟然踩到了地线，身子不断地沉下去。这么庞大的身躯，可没有人能拉他起来。不可一世的巨人就这样带着野心沉没在地下。故事的最后，女孩和管家决定留在这座岛帮忙重建村庄，大家都原谅了他。辛巴达等人告别他们，重新出发。